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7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国民党主席陈立文早起带团去中国访问，点半飞到上海机场，国台办主任宋德亲身接机，电视会按算7集举行。那要介意市长初选民调结果，确定是由民众党参选人张启凯代表参选，对这民进党提名的立委王美惠。农业部接到通知，讲台湾会当恢复做非洲地质会议区，台湾嘛个正做是亚洲唯一靠第一地质跟非洲地质三大地病会议国。来看国民党主席陈立文今仔去中国进行2026和平之旅，伊伫个出发进前是表示讲，望利用这段来证明讲两华和平其实无遐尼困难。那国共两党会当和解，做伙来为和平打拼。咱台湾的哪里为什么无法度和解呢？陆委会主委区随即嘛呼吁陈立文，千万着唔通应声北京，着爱当面来拒绝无中华民国一中框架。陈立文伫出来之前哦，有民间团体伫松山机场来表达立场。伊伫下晡点半嘛已经飞到上海机场了。中国国台办的主任宋德是亲身来接机。国民党不代表台湾。台湾基进经营联警团体伫松山机场大声喊口号，批评国民党主席陈立文无经过民意授权，甲台湾刷入一个中国的框架，是统战，毋是交流。抗议现场火药味正重。另外，这边行动是带团欢送陈立文访问中国，两边特别比声哨。少数的反腐不攻击，陈立文穿西装开2026和平之路启程中华记者会，并且甲南洋立委一个一个握手。这边访问团包括副主席兼秘书长李克良、张延江、萧学成、立法副董事长李宏源，甲9二共识创始人国安会前秘书长苏克等人。我们是本着善意、正念出发。如果你真心爱台湾，你会抓住一丝的机会，所有的可能，让台湾不被战火侵犯，保住和平就是保住台湾。陈立文讲，虽然自正式宣布访问团访问中国了，拢无机会甲总统偌前着见面沟通，也过相信总统一定会全程正注意，也问总统见一面敢真正遮困难。我知道民进党的朋友们对于对岸充满了疑虑，甚至于是恐惧，但我也想透过此行，向他们证明，两岸和平其实没有这么困难。如果台湾不能够和大陆共同坐在餐桌上来决定菜单，就像马总统时期两岸可以签署23项协议一样，台湾就会变成别人上了餐桌之后的菜单。张延江强调，在野党会当做的就是伫咧和解也是冲突，伫两岸和平也是战争，提供台湾人民无共选择的机会。陆委会主委柯水正希望陈立文爱坚定拒绝接受无中华民国生存空间的一中框架限制。呼吁郑立文主席在当面要求中共当局要立即停止对台军机舰扰台等复合性的施压。陆委会重申支持对等尊严、互相尊重，无污蔑任何政治舰队两岸正常、健康、有序的交流，严正反对为了要换取去中国交流的门票，只会伤害国家主权尊严、国家利益加台湾的自由民主。记者综合报道。早起，国民党主席陈立文出海去中国，机场外口有两派无共意见的团体互相在呛声。基进党是强调讲，大多数的台湾人是无愿意甲中国统一，嘛认为讲陈立文无资格来代表台湾。新党是认为，伫民进党执政的期间，甲中国欠缺沟通、甲交流，伊望讲会当望这个第10回来促成两岸和平。郑立文不代表台湾。国民党不代表台湾。一边是基进党等团体在抗议国民党主席陈立文要去拜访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另外一边是新党甲支持者听陈立文出访。现况就是人民不要打仗，对不对？对。现况就是人民不想跪舔美国，对不对？
初七国民党主席郑丽文要对松山机场坐飞行机出发去中国，行程拍算到10日。反对郑丽文出访的基进党指出，面对中国军事威胁，国民党利用国会多数阻挡军国甲各方预算减弱台湾的防卫能力。基进党呼吁郑丽文袂当出卖国家，嘛无权利代表台湾甲中国签署任何协议。有90%以上的民意拒绝被中国统治，所以请中国国民党郑丽文主席谨守民主社会的政治人物对于民意的基本尊重。第三，不得签署任何协议，没有获得授权而与中国签订任何涉及公权力或是危害国家安全的协议，基本上是属于刑事犯罪。若支持郑丽文去中国拜访的新党是认为，在民进党执政期间，台湾甲中国欠缺沟通甲交流，因期待透过电视会达成两岸和平的目标。新党也发表声明，讲期待国共会当第三届合作，共同建立两岸新特殊，也有打造台海和台湾新时代。两岸需要沟通，两岸也需要有这个一定的管道来做互相的了解。各位，从蔡英文执政之后，怎么样的阻碍我们两岸的交流？先是从这个我们大陆的同胞不能来台，然后呢又说什么我们台湾民众不能组团到大陆去。这届电视会立顶会国民党甲共产党领导人双方见面已经是过10年了。电视会有可能伫初10进行，对台海的关系会有甚物可能影响？外界也拢紧上。记者卢尚祖、郑俊佑台北报道。针对国民党主席郑丽文今仔带团去中国，咱国行政院长杜英台是表示讲，台湾是无法度接受投降、无要抵抗的倒病模式，嘛强调讲，甲中共接触的政党人士，拢应该受到监督。另外，有中国执政的民众党的立委李金秀，早起是头一届伫立法院会质询，伊要求行政院长杜英台备询。也毋过，杜英台是向立法院长韩国瑜强调讲，行政院所有首长无义务接受一个无合法资格立委来备询。结果韩国瑜就雄雄宣布休困，落尾后李金秀就伫台顶甲质询稿连刷落台。投降的、不抵抗的、不作为的，这个是历史上最著名的北平模式。我不认为台湾现在有任何的人可以接受这种躺平的模式。回应国民党主席郑丽文带团访问中国，行政院长杜英台讲，即马台湾无法度接受这款批互平的模式，认为讲甲中共接触的政党人士，拢应该受到监督。身为一个政党的代表人，或是具有实质政治影响力的人士，用公开的方式与中共接触，难免必须受到高强度的监督。那么如果未来或是这一次有任何不法行为明显的发生，是要灾后重建的方式来重建整套强而有力的法律规范，才能确保国家的安全。另外一方面，资格也有争议的民众党立委李金秀，头一摆伫咧议会登记分组质询，伊请做主席的韩国瑜请官员上台质询了后，杜英台虽然有上台，毋过专程敢若看立法院长韩国瑜嘛表达伊的立场，是基于对于院长主持大院议事秩序的尊重。站在对面的李珍秀女士，她并没有依法放弃中国的户籍跟国籍，这个责任是在中国政府。希望行政院长及各部会首长能够依据相关规定，尊重本院立法委员的质询权。韩国瑜中心立委的职权了后，化工休困，这互李金秀受淡薄仔生气，继续伫台顶咧等假，搁开始开会。拜托所有善良的台湾新家人，我们一起来阻止这个毁宪乱政的赖政府继续恶搞。李金秀搁一届对空气质询，讲甲捍卫中配参政权的时阵，是规个人强要吼出来。那其他的7位民众党立委是专程伫台下骹举看板，顶悬写着捍卫中华民国法制。那李金秀因为最近一寡言行的争议，已经去互党内送去到中评会。党团的总调陈清良表示，会尊重中评会的裁决。记者综合报道。
台海真势紧张哦！美国海军退休的少将蒙哥马利早起是出席一场海上防卫无人出席的论坛。伊指出讲，台湾的东西两边面对中共无共的威胁，使用无人载具成做战略是非常的重要。伊嘛建议台湾应该量早来建立无人系统，爱甲美国、乌克兰的合作，打造飞航供应链。台海情势紧张，美国退役的海军少将蒙哥马利来台湾，初次出席海上防卫无人出席论坛，关心台海防卫。伊指出，台湾西方面对中国战略，需要投入大量低成本的防守作战，也若当花面对中国南空中的威胁，是要挖靠精准的武器装备。不过两化若战争，蒙哥马利分析国军 F-16V 已经基军舰可能伫战术的初期就承受真大的损失。台湾伫发展无人的载区保战力。The first principle is in unmanned warfare. I spent a lot of time in Ukraine. I see this up front. The very first thing you need is a good situational awareness picture. You have to buy the unmanned vessels and manned vessels in some cases that give you a good situational awareness picture. 针对俄罗斯甲乌克兰的战争，乌克兰的无人机正挖靠中国的零件。蒙哥马利认为，台湾会当甲美国、乌克兰合作，做会打造飞航式的供应链。潜舰跟有人舰艇跟无人载具之间是互相搭配、互补的关系，并不是谁取代谁，或有了谁就不需要谁的这种用法。因为我们最重要的国防策略是重城贺主。然而，国民党主席郑丽文带团去中国，引发关注。海委会主管关碧玲指出，中国军机侵略台湾，对2020年的380架次，增加到2025年5709架次，加超过10倍。另外，中国对2012年开始，即将发动7届大型的为台湾的军演。关碧玲表示，中国为台湾的目的是想要让台湾人倒伫台湾人啊拢卖起来。在他们的心目中，台湾就是被他们用军机、军舰、海警船跟公务船环围住的他们之类。国安局上新的报告也警示，中国的组织乌影舰队，包含中央军装船、惠船等等的民间船，参与福建、广东沿海的军事导赏训练，显示中国有动员大地渔船的能力，恐惊未来会侵略台海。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南北嘉义市长初选的民调已经有结果了，确定是由民众党的参选人张启凯代表参选，伊嘛邀请国民党提名人洪秀良来出任竞选总部的主委哦。张启凯嘛表示讲，这是南北示范区的胜利。张启凯哦是来对阵民进党提名立委王美惠。2026嘉义市长选战，南北阵营正式达成合作的共识，为整合做在野上强的人选。国民党这边是提名医师王秀良，民进党是提名前立委张启凯，双方用初选民调比悬低，结果在初一的民调出来了，张启凯赢，代表出来选。这一次是蓝白示范区的胜利，在之前我就跟寿良我的兄弟约好，这次不管谁在民调胜出，另外一方都要强力的支持他。今天我们的表现是一个蓝白河的示范区，所以是我们蓝白河这个示范区胜利。好，我们在这个竞选的过程，我们双方很努力，但是我们双方都没有坏话，好，我们都互相鼓励。民调的数据无公开，确定是张启凯代表在野阵营来选，王秀良也将大方解祝福。张启凯展现诚意，当场邀请王秀良做竞选总部主委。关于市长选战，确定由张启凯对民进党提名的立委王美惠，王美惠也已经伫咧走基层。另外，大家也伫咧注意，若赢中华县长派些人出选，这嘛被点名有律师魏明正。新北市副市长刘和莲也讲立委谢依芳，我们彰化县不会再采取任何初选或协调式民调的方式，由主发会跟地方党部然后来进行就最上述的人选，会从这一个各方面去做考量。伫咧嘉义市在野整合确定了，国民党伫彰化县是准备买初选，那绿白三边伫咧各县市的布局，这么竞争是愈来愈激烈。记者综合报道。来看1989年4月7日，郑南榕为着要争取言论自由，放火烧家己哦，对于台湾的民主发展是有正深的意义。4月7日嘛，正做是台湾的言论自由日。今仔早起，总统赖清德出席郑南榕过世37周年的追思纪念会。总统讲台湾一旦有民主自由，是真侪民主运动的成败、牺牲奉献，甲台湾人民共同打拼的结果。
无同的世代的人拢会当真清楚了解，台湾会当经过黑暗的专制独裁年代，到今仔日民主自由开放，并不是独裁者的想事，是千千万万的民主运动的前辈牺牲奉献，以及全台湾人民共同勇敢争取的结果。马总统讲台湾当个面对中国威胁，真正的和平是爱靠实力。总统嘛呼吁讲，无论面对什么威胁，拢袂当互台湾行回当年的威权统治。民主是台湾唯一的活路。望讲大家做伙来守护国家的主权，守护台湾的民主自由，互内拢的精神会当继续流传落去。高雄高雄的润饼糕中毒案已经通报有157个人送病院，卫生局公布有12个人验出有沙门杆菌，可能是鸡卵造成的。卫生局嘛表示讲，目前是搁化验检调，嘛有去追查2项。卫生嘛提醒讲，这种菌发病了真紧早办若严重，一定爱紧去病院，因为上严重有可能引起败血症，有性命危险。伫咧润饼皮顶悬放高丽菜、豆干2皮，这鸭拢是润饼糕接用的食材。高雄正义市场疑似润饼糕食物中毒事件，因为摊商暗砍有使用肉丝甲卵，卫生局搁伫咧中街病件12位受害者检体验出沙门氏杆菌，现在凶手敢若是鸡卵。卫生局除了对摊商加重裁决144万，以上地检署侦办以外，嘛持续溯源追查当中。希望说能够把相关的这个菌种的来源溯源追查，能够查到底是哪一些的这个感染源。他是买什么鸡蛋？那个正义市场一般的白蛋而已啊。白蛋而已。现在没有货了哈。都卖完了。检调追查公会2项，业者讲润饼摊商救回是一般规人的病卵，因为这款卵无特别细过，胃肠科医师讲，卵壳可能会目着加塞，顶悬就有可能会带沙门氏杆菌。若是卵煮无熟，还是料理的人手洗不清气，这款细菌对污染其他食材。通常感染到的人18点钟内就有症头，较严重的会引起败血症休克。细菌感染比较严重，甚至跑到血液中，引起腹泻、疼痛的症状比较严重。甚至开始已经有发烧、畏寒的现象，那还是要赶快去就医，因为那个时候可能就要赶快去用比较强效抗生素去控制。食材的抽检，还有环境采检的部分，那这个我们依程序会在标准实验室透过我们的这个食品检验这一部分去进行相关的检验程序，那目前都在检验当中。细菌的来源到底是鸡卵，还是有其他环境因素？佫需要等待卫生局的化验结果。不日个摊商所卖润饼糕已经造成100外的人破病。高雄地检署认定已经牵涉到食安管理法的刑事责任，已经展开追查，确保民众的食食安全。记者柯家祖、柯兆阳、高雄场报道。去年10月台中传出非洲猪瘟疫情真紧已经就受到控制，嘛防止非洲猪瘟回开。农业部嘛表示讲伫初六已经接到世界动物卫生组织通知，台湾已经开放做非疫区，嘛是亚洲唯一非洲猪瘟、传统猪瘟甲口蹄疫的非疫区，嘛是全球唯一伫发生疫情了后，上紧的时间又搁重回非疫区的案例。总统赖清德伫面册宣布，台湾初六通过世界动物卫生组织认定，恢复为非洲猪瘟非疫区。消息出来，南部市场的业者拢真欢喜。猪农表示，去年10月因为台东爆发猪瘟，致使国际市场买卖猪肉意愿降低。即马成功除名，有机会搁拍开出口通路，互台湾猪肉继续外销国际市场，提升猪价。猪肉都有把关比较安全对客人比较放心客人大部分都来我们固定的店买啦。原底有咧卖新加坡嘛，你即马伊卖本地猪肉，咱有法度我接受，低温伊就甲提，看这条通路，看当佫再恢复卖，品质更较好的话成本就较悬，所以。咧外销的对象来当外销日本佫较好。但是业者讲，进前猪瘟禁台，国内佫有囤大量的进口猪肉，需要时间消化，猪价暂时救袂起来。以白米来讲，疫情进前拍卖价销1公斤大约100到110，即马剩780块，颠倒是乌猪价销较稳定。不过禁喷水的政策若无调整，愿意饲乌猪的人就会愈来愈少。因为乌猪伊无动物性蛋白，伊袂大，所以我是希望政府下当这下骹了。这鱼
这植物性残渣，互阮乌猪继续使用。农业部去年宣布，全国饲猪禁用喷水，乌猪业者拢愿意配合，但是下卡了，屏东县只开放到今年底，乌猪业者希望政府会当调整饲养的规定，协助农民降低成本，提升竞争力。记者柯炳哲高雄屏东综合报道。台东市伫去年10月传出非洲地震疫情全国是禁运、禁台底15天。疫情嘛，互大家拢真紧张，加在疫情是无传出去，第时间就宣布讲台湾会当恢复做非疫区咯，真正是无简单。今仔该破新闻，咱就要请苏眉来为咱带咱来了解讲，咱台湾的饲猪产业这么侪当来是安那真拍拼、真认真的防疫历史。是主播，世界动物卫生组织暂时许可咱台湾恢复做非洲猪的非裔国家。目前全亚洲是干那咱台湾甲日本是非洲猪的非裔国。也那这传统猪的部分，咱台湾是对民国95年就已经无病例，112年停止注疫苗。口蹄疫109年培检，停止注疫苗，维持到即阵，疫情拢无阁发生。咱台湾也正做亚洲唯一3种猪只拢是非疫区的国家。要继续守护这款真无简单才达成的成果，毋但是爱靠边境的检疫人员，咱每一个人拢爱斗阵拍拼。出国有啥物物件是袂使早回来，是一定爱注意。头先，咱就先来讲，千万唔通炸的，当然就是规地的猪肉，包含青的猪肉、生过的腊肉，还有塑袋肉干，拢总袂使。因那猪肉制品，亲像是烟肠、蛤蟆，还有肉丸这款用肉馅仔做的，嘛是袂使。过来就是上介侪人会无去注意到的，就是亲像肉脯、肉酥。爱注意讲，你买四手啊，亲像是两根，也是锅仔饼内底敢有包肉、包肉脯，这拢是违法的。伫咧遮，搁爱特别强调讲，咱头拄则讲到的即款物件，无论是虾米款的包装，拢总袂使炸，空气抽打放起来也袂使。另外，嘛爱提醒咱的观众朋友，伫咧飞机顶本来食食，若是食无了，是比较办理，袂使炸入境。过来就是大家搁较好判断的，防检署就建议大家讲，若是无必要，咱就莫炸，较袂无细日去违规。亲像是这有肉的泡面，也是有肉的罐头，因为这款物件是爱符合4种条件：包装是爱完全封甲肉，爱高温消毒过，袂使有防腐剂，爱有淡薄仔汤汁。所以讲，若是咱无把握，就莫冒这个风险。上尾就是讲到这会当在，就是糕仔饼，若是有去用到猪油，也是讲用猪骨控汤，也是肉粉，这款物件拢是袂要紧的。出国的盘手有拍8款，咱就莫硬拄硬。若是讲有去炸到迄款无介有把握的物件，入境进前会当惊申报柜台甲海关人员问，主动申报、主动单调都袂食罚单。毋过若是硬要变讲是囥较袂记哩，也是讲就是这是会当在，这拢毋是借口。只要是违规，头一届就罚20万，累犯重罚100万。以上就是咱今日的解剖新闻，咱甲镜头交转去互主播。感谢苏眉咱就继续爱来守护这么无简单的成果。咱继续来看清明年假的期间国际股市是起跌落少，美国4大指数嘛拢收红所以今仔年假后，台股开盘中嘛大起692点，收盘是起657点，台积电收盘嘛起到1860块。也毋过，因为美国总统川普是威胁伊朗，爱伫台湾时间明仔载早起的8点进前，重新来开放荷姆斯海峡，无美国会甲伊朗开掉，所以股市的成交量是无悬，后续嘛是爱去看战争的发展。初六美股4大指数收红，初七亚洲股市反弹煞无偌久，韩国甲日股早盘由红反乌，伫个100点内面起起落落。台股早盘开悬走悬，上悬到33264点。起692点，可惜亚悬的气势伫1点前后降温，出现33000点的保卫战。今天的一个行情的一个反弹最主要是因为连假期间，其实国际股市表现并不差了，因为上市涨多跌少了。那我想今天的一个行情的一个反弹，最主要是呈现一个比较补涨的一个
格局为主啦。宽达购台积电早盘上悬捌称起到1855块，起45块了后，业势开始变慢。其他亲像 AI 概念股、台达电也拢起悬，因为中东战事的影响，国际油价也搁伫每桶$100以上，推升塑胶工业、甲油电、燃气类股拢有起3%以上的幅度。不过，因为美国总统川普表示，如果伊朗无伫七八再起8点重新开放荷姆兹海峡，美国可能会对伊朗能源甲交通基础设施发动攻击，市场烦恼情绪也未消除。川普对伊朗下最后通牒，所以原则上今天投资人或者是法人会比较倾向观望的状态，所以今天很明显看到成交量呈现一个量缩的状态。专家表示，自从中东战事爆发了后，美国要伫这礼拜公布上新的消费者信心指数，有关美国联准会未来的利率决策，也是股市观察的指标。若是中东战事也无明朗化，市场对行情期待也是真保守，以及股市买飞性的反弹机会无大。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清明连假伫新竹新丰庙附近有一对等在过车路的男女朋友，去互一台60外岁人驶的车去弄到，人佫飞到烟瘾挂顶头，加在是无介严重哦。警方嘛表示讲，会甲重罚驾驶36000块，嘛吊扣伊的驾照。也毋过有民众嘛质疑讲，庙口这遮尔闹热的路口，应该着爱设青阳灯。车来来去去，两个人行在过路线，当咧通过路口的时，数一台车就亲像无看到同款，直接对两个人撞落去。代志发生在清明连假期间，民众即期这个路口逐摆到假日，新竹新丰庙附近车辆游客拢多，那拢无行人专用交通号志。应该有这个，应该要怎么说？比较安全啊，车流量很大，就是很塞啊。我个人认为不需要，因为这边行人太多了，而且有的人不会去按。新竹市交通处指出，附近已经有设青红灯，未来加强宣导行人优先概念，也派人到现场了解，提出改善方案。针对驾驶无让过路人，警方讲上重会罚36000块，而且吊扣驾照1年到2年。市府会调阅事故相关资料，并至现场勘查，研议可能的改善方案，以提升该路口的行人安全性。此外，临近事故地点35公尺处已有一处的号志化路口，市府会宣导行人多加利用。呼吁车辆驾驶人驶进路口时应提高警觉，务必慢看停，礼让行人优先，并遵守交通法规。警方指出，民众驶车通过路口的时，一定要放慢速度，而且遵守过路人优先。车辆甲过路人要保持3公尺的安全距离，若无就是违规。呼吁民众注意，共同提升交通安全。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有马来西亚游客来台湾观光哦，伫网络包车，也毋过哦，煞伫网络铺文讲因拄到真恶质的司机。交通部观光署哦，对早发现讲，因是伫网络找一间叫做台湾爱生客包车公司哦，也毋过伊是无伫合法旅行业名单内底，因为即卖业者的名册已经关掉了，所以观光署卖请旅客来提供资料，会个继续来调查。入去到台湾爱玩客业者的名册已经规个关起来，另外亲像 IG 嘛拢已经关起来，因为伫咧3月有来台湾佚佗的马来西亚的旅客，需要透过网络指控因找台湾的爱玩客负责来台湾包车的观光，煞拄到正恶质的司机，互伊身心受创，引起讨论。这个是算旅行业的业务，像很多客人他们会去订房，也会碰到那个非法的旅宿，类似的道理。麻烦就是说，外国人要来台湾，他不知道说法规到底是怎样的限制，就很容易找到这样的情形。相像的状况是常常发生，过去嘛发生盲请违法伫咧社群平台卖奖业，普遍招旅行团欠罚钱。依照观光条例规定，敢若有执照的旅行业者会使招人客，安排旅游各面甲交通，若是违反的，相当会使罚200万。鼓励越来越多这种以前可能是司机考所谓的导游哈，也就是变成是司机兼导游，有导游的证照的话，那原则上就会是合法。对着马来西亚旅客的指控，交通部已经开始咧追查，发现业者无伫咧合法的旅游业的名单，可能是违法的营业。因为并且已经关起来，已经请旅客提供相关资料，要来挽回求情。记者综合报道。外面讲使用行动支付是真利便，也毋过有诈骗集团是爱一个上班族去台湾配付款码传互因哦，也毋过伫短短3分钟就互投入60多万。有专家就呼吁讲，千万就毋通甲付款码翕落来传互别人。
出门免找现金，只要有手机啊，加行动支付开开，点付款码就会当买物件消费。科技真方便，不过也有一寡问题。过来有一位上班族互人骗去，加台湾配付款码翕起来交予对方，结果3分钟内被投入60万。你就不晓得你这个传出去之后，你给别人请别人帮你结账之后，他会出去干嘛？电子支付公司有没有做一些治安的把关？因为现在还是现金什么的还是比较不方便，所以大家还是会使用电子支付。实际去支付工具，台湾配转支付，袂互用户处为面多。若处起来毋是规片黑，就是规片白。来配甲银行家己付款码，虽然有甲你提示，不过也是会当出图。归港支付是无限制，不管多一种用另外一支手机翕拢无法度防。诈骗集团已经知道说，他这样的一个安全机制会产生空白之下，他就会诱导被害人用另外一支设备，可能用另外一支手机去做翻拍。大家就要去研究说，今天这个付款码如果这个显示出来，我们可能要设限在什么样的程度？缩短这个 QR code 有效时间是非常有效的，可以去这个防止这个翻拍时所产生的一些这个状况。那另外一个方式是，这个 QR code 本身也可以跟这个装置本身的一些指纹来做一定程度的这个比对。对道路的风险，治安专家建议调整付款码的时间限制，自即卖3-5分钟，改做用秒做单位来强化。不过相关机制也未有改变之前，简单的自保方式就是付款码收好，唔通互别人。无论是自为面多，或者是个翕起互别人，拢真危险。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一间叫做聪明小玩家的室内的亲子馆哦，传出讲熊关门，有会员家长今仔是开记者会批评业者已经要收了，佮用最后一波优惠来吓家长哦，先甲钱放伫假金卡，嘛已经关门3个月了，到今个还未提出退回的方案。114年的12月27号，在微风的聪明小玩家，我们出资了5000元无预警的闭馆。那店家也并没有事先的告知我们，我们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在115年的2月28日，我们就前往了小玩家。但是当时的店家已经就是暂停营业，空无一人，我们根本找不到人。家长是抗议讲，这间亲子馆哦，伫去年的10月，就互百货公司要求今年1月初10爱搬走，也毋过伫去年底哦，佮爱家长继续加金。有家长传信息嘛，甲伊封锁哦，已经有超过50个受害的家长了。聪明小玩家伫社群嘛po文表示讲，目前因嘛无法度入去因的公司哦，所以相关的资料拢锁伫内底。台北市消保官嘛要求业者要爱退款负责，嘛来启动行政调查。来关心天气哦，又有方面哦，气象署是表示讲，今仔嘛受到方面的影响，所以各地天气拢无介稳定。中部以北会落阵雨，还是落雷公雨，卖单雷公哦。雨已经落几日了，中部佮北部水库是拢进水未少哦。也毋过气象专家嘛表示讲，目前春雨对小头水情的帮助是真有限，就要等过6月份的黄霜雨季哦。台湾北部民众一透早出门的时，就爱夹雨伞，也是穿雨衣，因为清明连假了后，开工第一天又搁有新的一波风面来报道。气象署表示，受到风面影响，初7各地天气无稳定，尤其中部以北有短暂阵雨，也是西北雨，搁会有单雷公，也是强阵风等等的歹天气，民众出外爱特别注意安全。尤其中部以北的降雨是比较明显的，时间的降雨时间也是比较长。我们预计在北部地区可能会有局部性大雨出现啊，在中部地区也可能会有一些较大雨势发生。这几天连续落雨，嘛，互全台水库欠水量增加袂少。根据经济部水利署统计，对初2到初6早起为止，连假期间连续落雨已经为全台水库增加大约1亿5千吨的水，其中北部甲中部水库增加上明显，不过南部的水库增加是有限。气象专家指出，这届的春雨对着水情帮助也是有限，若要解决可患，也是得要5万5、6月的梅雨季。对于南部水库，特别是曾文水库，它的这个挹注的成效不如中部的水库来的这么的明显。同样的，今天的这一波也有同样类似的结果。气象署表示，这波风面移动的速度紧，到拜3初8风面减弱，落雨就会转好。初9拜4起到13下礼拜1，天气较稳定，各地拢是出日的好天气。不过日夜温差大，提醒民众爱注意天气的变化。记者综合报道。
立法院的内政委员会明仔载要审查选罢法的修正草案，包括18岁公民权哦。有青年团体今仔就呼吁朝野三党应该爱支持修法的立场，让18岁公民权会当早一日实现。本来会登记推动18岁公民权的青年团体，伫2022年修宪复决，因为宪法设下正悬的制度限制失败了后，总算有新的转机啊！立法院内政委员会初备的询答选罢法和总统、副总统选举罢免法，确定18岁公民权嘛包含在内。透过修法的方式，让18岁的青年可以实质的行使公民权利，是现况下更务实也更可行的方向。当刑法、民法、公投等法都以18岁为成年门槛，那投票年龄是否仍以20岁为成年规范？我们想这是政院必须要正视的部分。朝野立委支持18岁公民权，提出选罢法草案。不过内政部进前表示，直接修法是不是牵涉到违宪，搁咧内部评估。针对这案，青年司调发起人蔡景宏说明，经过青年律师甲法学研究者整理，公法学界已经有10位学者陆续公开表态，宪法解释上有空间，可能修法就好。宪法130条可以解释成最低保障，20岁要有选举权就好。宪法是有留下空间，可以透过修法调降选举年龄的。比如说李念祖老师，或者是当时没有出席，不过有持续表态，过去也认为应该要透过修法来完成的廖元豪老师哦。青年团体强调，立法院去年底3读通过《青年基本法》，确定18岁公民权，行政机关应该伫2冬内完备相关的法律，代表上晚爱伫2018年总统大选进前完成相关的法制，尊重立法院审议的定时，乃当伫选务的进度下提早完成，希望会当看到更较侪青年会当行使公民权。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 ，NASA 的探月任务阿提米斯2号，测量已经是第6天的航程咯。伊会飞过月球的后面，离地面哦406775公里远，是比阿波罗13号更较远哦。嘛已经打破咱人类太空飞行的记录。4个太空人哦是有6点钟的时间，会让来观察月球的表面。嘛因为已经驶到月球的后面，即嘛因为月球的走动哦，通常会长时40分钟。音乐声当中，阿提米斯1号4位太空人准备开始第6天的航程。今仔日叫起床的声音真特别，已经过身的阿波罗13号的指挥官吉姆·罗维尼，伫要走的几个月进前，特别为4位太空人录信息，代表阿提米斯1号历史上飞行的重大意义。Hello, my name is Sue. This is Apollo astronaut Jim Lovell. Welcome to my old neighborhood. 阿提米斯2号伫4月7日进入关键的飞行，太空船要来射月球，这是过去人类还未到过的距离。4位太空人飞到离地面406775公里，已经打破阿波罗13号保持强尾56年的纪录，来到太空飞行的新坎站。这段旅程会超过6点钟，太空人会当观察到完整的月球，包含地形、窟窿，也有两极附近的区域。这段旅程当中，太空人的考试记录会真做关键的资讯。Probably spent the most time describing into my recordings and thinking about and looking at the Terminator. There's just so much magic in the Terminator. The islands of light, the valleys that would look like black holes. You'd fall straight to the center of the moon if you stepped in some of those. 太空人伫咧甲月球表面观测资讯传回来时，也建议除了家一座陨石坑，一个6号座的太空船，片名号做相信号；另外一座伫月球正面甲倒面交界所在的陨石坑，是建议以指挥官怀斯曼因为感情过身的，牵手伊的名来号名。We lost a loved one. Her name was Carol, the spouse of Reed, the mother of Katie and Ellie, and we would like to call it Carol. And you spell that C-A-R-R-O-L-L. 汉森后港田公园甲怀斯曼小览是这届任务当中罕见的真正美。太空船驶到月球倒面的时，因为月球走动产生大约40分钟的长时，这个时阵的状况，敢若会当挖靠太空人记录的观测资讯。射完月球了后，太空人就要回来，安装伫车闸到地球。公司新闻张淑芬报道。再看罗西亚联邦的达吉斯坦共和国最近落大雨做大水，嘛因为水库放弃，当地是进入紧急状态。嘛，至今已经造成4个人死亡，10个人失踪，有超过5000个人脱离家园。另外，阿富汗落大雨做大水，嘛搁崩山，嘛已经造成至少121个人死亡。
对阿富汗西部海拉特省去到首都喀布尔的主要公路，已经互行人的土石流淹去，车是真歹势，一寡路段甚至出现规排嘅车拢掉咧的状况，爱靠火力啊冒险来救，附近的民众生活也大大受影响。راهی 2 هفته میشه که بنده. مردم امور نداره که بره به خوب بازار یک شی بخره. امروز شروع شد بره به اون جگاه یک پنجشنبه بازار ما داشتیم که من پنجشنبه بازار شی به خوب بخرم. 当地对3月下旬以来连续62天的大水雨，灾情已经牵连到全境34个省，大水甲山崩、松堂、上青洞的厝，甲350公里长的车路淹去，造成至少121个人死亡。敢若过去的48点钟内，就26个人过身。那巴基斯坦的边境也有44个人不幸过身。当局警告，未来阁有更较强的大水雨，除了积极抢救，也呼吁民众唔通挖进溪水，阁有地势低的所在。镜头来到罗西亚南部的达吉斯坦共和国，当地同款对3月底开始出现极端的大水雨，真侪所在发生严重的大水甲土石流，二被已经进入紧急状态。初五今年滨州市的叫做如桥水坝崩爆，最严重的灾情会当讲是无比严重过，大水搁甲下骹的砖头甲田地拢淹去。伫首都马哈吉卡拉，阁有一栋大楼，伊的地基互大水冲歹去，规栋崩去。附近也出现真侪栋看起来要倒的大楼。达吉斯坦的首长梅里科夫亲身去遐视察，当局也立案调查，敢有行政的疏失。这届大水已经造成4个人死亡，10个人失踪，2000多栋厝受到损害，5000人封闭的铁力家园，超过32万7千人是拄到失电的状况。当局除了积极抢救，也警告有人要注意未来的雨量。公司新闻是会长彭毅。过来消息来看，宜兰的竹仔溪口哦，因为水头有饲猪场，是全县污染上严重的河川。县政府最近嘛公告讲，要分阶段来限制饲猪业者排放废水，嘛要求讲3档后就要改善设备来降低安全的排放。也毋过，有民意代表认为，搁要等3档嘛上久咯。宜兰竹子口区因为顶楼真侪饲猪好，造成河川的安全浓度一直拢正悬降袂落，是全县污染上严重的河川。县府为了要解决问题，最近公告宜兰县竹子口区放流水标准，要求现有的饲猪好限时3年改善设备，降低安全排放量。面对这个伤久，那3年是不是有一点长？那我是希望说啊，是不是以1年或者是1年半，要辅导积极的辅导啊，畜牧业者。面对讲，业者若真正要改善设备，3个月就会使，互因1年到1年半的辅导时间才合理。3年时间伤长，互人怀疑县政府敢真正有要解决问题。到时若3年后业者无改善，敢讲阁可以延期。稽查频率增加，然后让这个业者的部分持续遵循我们的标准来做排放。县管部局讲，3年是互现有的业者有缓冲期，会当改善设备，虽然会用增加客载的频率，互业者加速改善排放设备，希望3年内改善问题。农业处也启动业者设备改善补助的评估案。那未来这个他们的一个需要升级的部分我们也会来协助相关的一个经费的一个补助的部分。3年时间开始倒算，协助饲猪业者改善设备是改善环境的关键。农业处讲，3年内饲猪业者若是愿意改善设备，会全力辅导协助。不过，若业者因为年纪有啊，无想要搁饲猪，为了要确保县内猪肉的来源，有伫咧研究要甲外县市用客族的方式稳定猪肉的来源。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苗栗有一个4岁查某囡仔，因为妈妈的工课真无闲，第清明年假佮伊架伫车行，互伊对伫无共的驾驶的身躯边哦。社会处暂时紧急安置这个囡仔，嘛来调查讲这妈妈敢有疏失。囡仔坐伫车顶，希望赶紧去着阿母。苗栗头份一位4岁查某囡仔，对4月开始到6点一间车行，轮流甲无熟悉的大人生活。车行稳将甲面台တင်前，有人客委托送查某囡仔去幼稚园上下课，所以伫找借口无爱甲囡仔接转去。通报苗栗县府，要求赶紧启动保护安置，不应该甲责任撒互车行的稳将，毋过说一直拢无进展。今天如果女童在外面发生了什么意外跟不幸，你苗栗县政府担得起这个责任吗？
所以请苗栗县政府应该要更积极的去来对这个儿少的权益去做重视。面对批评，阮将轮流照顾有风险。那查某囡仔发生意外，公单位嘛是有责任。苗栗县社会处表示，经过了解，查某囡仔阿母是伫酒店上班，平常时拜托车行送查某囡仔上课。最近因为年假，其他亲友无法度斗3工，则请车行的朋友照顾。找到暗时已经紧急甲查某囡仔安置。我们有找到妈妈，妈妈有出面来跟我们沟通，但是我们认为妈妈她后续还是没有一个稳定的照顾计划，所以我们还是取得妈妈的同意之后，我们还是来做一个委托安置的方式。那目前安置在我们的寄养家庭，那后续呢，我们会持续在了解妈妈在照顾孩子上有没有相关的一个疏失的一个状况。苗栗县社会处强调，这个查某囡仔目前真健康，经过调查发现，这个老母并无稳定照顾的计划，得到同意已经把囡仔安置伫寄养家庭，后续会派社工探访，也理清阿母是毋是有照顾的疏失，未来会媒合资源协助照顾这个查某囡仔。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太平区长义5街伫饭店的时候，一间邻家厝着火，厝内是有4个人，其中有一个妇人先逃出来。消防人员是救出伫露台的查某囡仔甲2个查人，其中有一个63岁的妇人互救出来的时候，已经无喘气、无心跳，经过急救才恢复性命的伤。即马着火原因搁来调查。高高的乌烟冲出来，一个查某囡仔伫咧马南大喊救人，边仔厝边赶紧按打，消防嘛紧到位，紧甲内底人救出来。63岁妇人互救出来时阵已经无喘气，救护人员赶紧甲 CPR， 有甲救倒转来，再甲一个41岁妇人也佫有12岁查某囡仔救出来，嘛救水线赶紧拍火。一开始就有一个女生从隔壁爬出来了，然后消防员刚到的时候，他们就用邻居的梯子把她带下来。火势是从1楼再发现有火势，可是它的浓烟冒到2楼跟3楼之间，2楼、3楼只是烟熏。那到达的时候，我们从2楼阳台这部分自家阳台救出一名女性。这个火灾发生在初7半暝点外，台中太平长义5街这个透天厝着火，民众讲。向阵有看到这个烟位1楼冲出来，高高的烟水就冲去到2、3楼，造成4个人掉伫咧内底。分别是41岁女子、63岁妈妈、61岁阿姨，也佫有女子12岁查囝。袂定情袂惊呢，伊敢食定情讲去看的啊。哦，但是伫楼顶遐看救人安尼吼。伊落2楼，2楼遐有一个潭安尼，我看伊。我精神看伊探伊啊！民众讲加载哦，迄当阵是发现了紧，赶紧通报人来救。这4个人拢敢若着呛着，或者是着烧着伤，详细起火原因，搁爱进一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南西港清洁队的门口，最近是互人黑白拼粪扫，甚至搁有动物的尸体。台南市环保局嘛表示讲，会来追查车牌来处罚但粪扫的民众。对电眼画面来看，民众洗车来台南西港清洁队门口，手提大包小包的粪扫，看起来真正常。不过后一秒的动作，互人看一个硬气。特算门口的自动电门关咧，广告写甲清清楚楚，假期参国定假期无开放，民众煞当作无看到，直接甲粪扫往门内面弹。较憾的是，一个弹丸无偌久后一个对咧弹，这有样看样的行为，互清洁队门口一百领啊变做粪扫场。你已经来2抓哦？系啊，伊少电的时阵我来。我就快等到关啊，过迄个门，因为阮兜家己有锁锁的门，伊都等伫锁锁的门，一定袂开。所以遮就这样透早来看就坐就对了啦。我会再来就一堆啊。一堆啊！你若看伊门关起来，你敢会牵着？会啦，我袂。袂安尼啦。规矩。就是有人红变，啊，结果拢。黑白迄种。你看这头这款乱弹的乱象，其实毋是头一摆。清洁队就要警告民众，甚至家己画3画违规影像搭在门口，好个嘛是有寡人无公德心。在咧民众讲，清洁队正正考量上班的人时间，本来伫门口留一个棚，互人等粪扫，没想到方便互当作随便，有人毋配合规定，后来清洁队只好调整互人等粪扫的规定。这阵民众变更较害，趁假日来乱弹。根据监视器画面显示，4月5号傍晚6点多。有民众开车带垃圾包到场丢弃，以违反废弃物清理法，环保局将从车牌找人依法告发。
最高可罚款新台币6000元罚款。除了一般的粪扫，甚至通看到专用的动物尸体处理地，这嘛冲击到环境卫生。这回环保局无爱立马要用影像来cứu人，会以废弃物清理法开发，呼吁民众唔通为了一时的利便挑战公权力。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台电公司去年底提出讲，要来停放台塑煤料电厂其中2台已经停机的小土团的机组，望讲会当来消透电无够用的困境。婚姻馆长张立生初步同意有条件来配合恢复运转3个月，也毋过环保局是表示讲，目前是还未收到申请，嘛强调讲一定要符合相关的规定，才会当恢复运作。因民中东战争造成石油也有天然气供应的危机，台电最近找台塑公司来参详，希望煤料电厂其中2台燃煤机组会当有条件配合停放，来确保供电的稳定。若对这件代志，婚姻馆长张立生初步同意，在咧加强环保的原则之下，有条件配合停放3个月。目前这个环保局是还无收到申请的通知。目前我们并没有收到卖料电厂的任何一个申请的部分啊。好，如果要运营的话，我们这边也会要求说，他要事先针对于他所排放的空气污染，重新再做一个评估。好，那另外我们也会要求说，如果在空明不良期间，要降载20% 以上。婚姻馆环保局讲，煤料电厂的1号甲3号机组总共的发电量超过100万千瓦。原本甲台电台塑签的合约已经到期啊，毋过这2台机组拢还有操作许可，也有电业的执照，依法是会使继续放的。对这件代志，地方的环保团体希望政府会使以在地民众的生活环境大心来评估。毕竟还是会影响到地方的空气污染的相关问题。那在这个地方，其实我们审慎评估。觉得政府还要多加详细的来考量。在地环团讲，煤料电厂的1号甲3号的机组，伫去年就已经关起来了，换发电天然气。毋过即马受到能源供应无确定性增加，需要政府搁认真来评估。若即件代志咧，婚姻馆的卫生局强调，即马能源设施若需要停放，嘛要符合环境影响甲健康风险等等的规范，才会使重新运作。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华人的海洋公园的海岸甲海底的展演许可今年到期咯，园方是无搁提出申请，所以昨是最后一届的演出咯。未来会转型成做海底的守护基地，也毋过外界嘛正关心讲目前的5只海底会安怎处理。对水底跳出来车轮岛甲人互动，这真侪人真爱看。经营10档的华人海洋公园海底的表演，伫咧初6正式结束。所以来因袂阁做表演啊，那游客安怎看咧？蛮可惜的，因为小朋友每次来的时候都很期待。不支持他们表演给民众看。对，太累了，应该让他们回到大自然。业者评估这海底啊无适合搁野放，所以因会投入3000万，将园区升级做海底啊守护基地，用动物福利做主题，加入生态导览甲剧场，伫6月会重新开放。那我们陆陆续续都在设计对我们这些海豚最友善，然后最符合动物福利的一些未来的露出的方式。那这个动物福利的守护基地呢，会有更不同形态的方式。动保团体虽然肯定海洋公园无要搁做海底的表演，毋过转型做海底的守护基地，要用什么款的方式甲民众接触，这拢爱注意。需要注意的就是动物的个体照护，继续下来的是4只评比1只花纹，我们也需要特别的关注他们的动物福利，看他们在后续的这个转变之下，他们的健康状况如何。目前海洋公园的动物展演，敢若剩海狮也个海牛。业者强调，成立守护基地，若是要甲这5只海猪啊照顾甲老，若其他海洋生物受伤需要处理，嘛会使送来基地遮。记者综合报道。防内做一个保育类的大石海岸这几冬定定伫2月到5月，会伫台湾的东部海区看到。海保署各台东县政府伫2冬前嘛开始提供通报的奖励。去年都记录到6只，其中有2对是无仔囝，也毋过今年到今，阁还未接到通报。
去年3月，台东中滨外海记录到2对母仔囝大刺鲸洄游，佮加上红头树伫陆地看到2只大刺鲸，计共6只记录，可能是最近几年东部海峡记录到上济一届。毋过目前国内较欠大刺鲸的研究，可能是用过掠伤济，造成数量真少，所以需要收集更较侪大刺鲸的记录进行研究。母子队代表什么意思呢？它可能利用我们台湾，再作为他们的生殖育幼区。2年前，海保署就提供逐年2月到5月看到大刺鲸通报奖励，今年是第3年啊。东部的赏鲸船也配合伫海上发现的通报，不过即马大刺鲸洄游东部时间要结束啊，海上甲陆地都无接到任何的通报。我们心里还是期待，至少4月初，也许可能会出现，但如果没出现，是不是就会变成是另外一个因素？我们在讯息多了之后，我们才可以去分析、去了解说大刺鲸目前在台湾的族群状况。叶建成表示，今年1月，网络社群流传有人伫中滨乡发现大刺鲸，不过民众可能唔知影有通报的奖励，呼吁民众会当提供资料。今年台东县府并无通报的奖励计划，不过民众要是会当向海保署也是经济老师通报，会当得到500块到1500块的礼券。记者综合报道。下晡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1度，上悬25度。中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29度。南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1度。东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29度。华东地区上低17度，上悬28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